财经快报：花街动荡的秘密 ，K 线背后的新闻。英国零售巨头玛莎百货，英国央行加息完全无效。英国零售巨头玛莎百货董事长阿奇诺曼表示，英国央行抑制通胀的努力完全无效，因为大多数价格变化都超出了该行的控制范围。Peak 放大招，今天起和音效可以一锅出了。量子位公众号 BitAI 就在刚刚 ，Peak 发布了一项新功能，生成的方式有2种，并且 Peak 非常自信地说道：“如果你觉得音效听起来很棒，那是因为它确实如此。”木头姐，英伟达的大涨令人担忧。当地时间周四，方舟投资管理公司创始人凯茜·伍德在给股东的一封信中指出，英伟达的大涨引起了他的担忧。伍德在信中说，如果软件收入没有出现爆炸式增长，德国2月电动汽车销量同比下降约 15%， 市占率降至 12.6%。据 CleanTechnica 网站，德国2月新能源车市场份额从上年同期的 21.5% 降至 19.3%， 其中纯电动汽车市场份额从上年同期的 15.7% 降至 12.6%， 销量同比下降了约 15%。谷歌开除打断以色列负责人演讲的工程师，并关闭员工评论。谷歌方面确认，一位公开抗议谷歌以色列负责人演讲的工程师已经被解雇。谷歌以色列公司总经理巴拉克·雷格夫周一在纽约市的一次演讲中 ，ChatGPT 每天耗电超50万度，是美国普通家庭 1.7 万多倍。据纽约客杂志报道，OpenAI 的热门聊天机器人 ChatGPT 每天可能要消耗超过50万千瓦时的电力，以响应用户的大约2亿个请求。韩智库称，国内需求持续萎缩，出口增长支撑经济。韩国国有智库韩国开发研究院周日表示，尽管出口增长缓解了经济放缓，但韩国国内需求仍在持续萎缩。该机构在月度经济评估报告中表示，内需仍然低迷。对冲基金大鳄阿克曼称考虑买入比特币。美国对冲基金大鳄潘兴广场资本管理公司创始人兼 CEO 比尔·阿克曼预测，比特币的价格可能会飙升到比任何人想象的都要高得多的水平。苹果只剩降价一条路。来自世界在中国遭遇销售暴跌，在欧洲遭遇20亿美元反垄断罚款，在北美被三星 S24 系列偷加上放弃造车，苹果最近陷入危机四伏的境地，股价已经连续7天下跌。三星显示器开建 8.6 代 OLED 生产线，预计2026年投产。三星显示器公司周日表示，已开始建设新的 8.6 代 IT 有机发光2极管生产线，这是该公司为巩固其在全球平板显示器市场领导地位而采取的战略举措。去年韩国房地产交易外国买家占比近1%创新高，70%以上是中国买家。韩国法院周日公布的数据显示，去年在韩国购买房地产的外国人比例创历史新高，其中中国买家居首。根据韩国最高法院运营的在线房地产登记服务的数据，2023年共有美国进入夏令时，美股交易时间提前1小时。自3月10日起，美国进入夏令时间。自3月11日起，美股市场开盘和收盘均提前1小时，交易时间更改为21点30分至次日凌晨4点。马斯克否认反移民，赞成任何有才华、勤奋和诚实的人合法移民。特斯拉 CEO 埃隆·马斯克周末在 X 平台上发帖，驳斥美国主流媒体给他贴上的反移民标签。马斯克写道：“因为我提出了对大量未经审查的非法移民涌入美国城市的担忧。”马斯克今年财富暴跌400亿美元，在10大富豪中损失最多。随着特斯拉股价持续下跌，该公司 CEO 埃隆·马斯克的财富大幅缩水。自今年年初以来，他的净资产减少了约400亿美元，在全球前10大富豪中损失最多。美国国会表决通过4600亿美元短期拨款协议，联邦政府免于部分停摆。
美国参议院批准了一项4600亿美元的短期拨款议案，并将其提交给总统拜登签署，以免周六部分政府部门停摆。该议案使大约1/4联邦机构资金可以维持到9月。美演唱会拉动，新加坡酒店关注度上涨486%，逾26万元酒店套餐售罄。为了一场演出而开展一段旅程，已经成为如今游客出行的一大方向。日前，美国歌手泰勒·斯威夫特的时代巡回演唱会在新加坡开演。根据公开信息， TikTok 干了一件大事，给超过1.7亿美国用户弹窗。科创板日报3月9日讯，面对美国国会要求字节在165天内剥离 TikTok 的法案， TikTok 并没有坐以待毙，而是发起反击。鲍威尔没有砸盘，芯片股跌了，但更多的资产在涨。整个听证会期间，债市、大宗商品、美股大盘均保持坚挺，加密货币则迎来新一轮飙升。信用市场表现的就像宽松时代又回来了，垃圾债和投资级债的利差不断缩小。欧美纷纷倒戈，电动车市场真的不香了。回顾过去10多年，电动车在全球市场经历了高速发展的黄金时期，电动化也一度成为全球汽车业的共识。如今，一场前所未有的逆流出现了。兴业证券，美国2月就业超预期是真的强吗？兴业证券发布研究报告称，美国2月就业偏弱，对后续联储达成降息条件形成支撑。该行认为就业市场拐点逼近，但距离降息还有些距离，失业率走高和工资降温等因素使得市场对新谷歌工程师硬核长篇预测证实黄仁勋观点 ，HAI 或在2029年出现 ，AI 5年内通过人类测试。谷歌一位工程师认为，2028年有10%概率实现 HAI， 仅通过增加模型的规模就足以实现 HAI。英伟达 CEO 黄仁勋在最近的斯坦福活动上预测说 ，AI 会在5年内通过人类测试。美国西南偏南大会聚焦科技与艺术多元创新。美国奥斯汀3月8日电美国西南偏南大会和艺术节8日在德克萨斯州首府奥斯汀拉开帷幕。相关活动聚焦科技与艺术相结合的多元创新，包括人工智能、大模 AI 基建才刚开始，英伟达不是思科，远没到1999年。2000年网络泡沫期间，思科的收入增长率达到了59%，而其前瞻市盈率高达138倍。如今的英伟达市盈率仅为30倍，但其收入增长率却达到了90%。海通证券2月偏强的非农数据反映美国经济仍具韧性，核心焦点在核心通胀走势。海通证券发布研究报告称，美国2月美国新增非农就业27.5万人，表现偏稳。不过将2023年12月和2024年1月数据分别下修至29.0万人和22.9万人，共下修了16.7万人。霍华德·马克思，潮水还没有退去，2025年才会发现谁在裸泳。2025年或将成为投资者的裸泳大考，看谁能在逆境中全身而退。当地时间周四，橡树资本创始人、亿万富翁投资者霍华德·马克思在接受媒体采访时，对当前经济形势提出警示。临近加息，日本资产的关键时刻来了。对于全球基金和本土投资者而言，这将是一个关键时刻。前者一直以来都在压住经济复兴，将资金投入日本资产；后者在经历了数十年的低迷行情之后，斯美格鲁肽首次获批心血管适应症，还有哪些肥胖共病治疗潜力？斯美格鲁肽将用于降低患有心血管疾病和肥胖或超重的成人心血管死亡、心脏病发作和中风的风险，但应与低热量饮食和增加锻炼活动相结合使用。百瑞朵母公司去年净收入达43亿欧元，或将于今年5月上市。新京报贝壳财经讯3月9日，西班牙化妆品集团 Puig 公布2023年全年业绩，期内该集团净收入达到43.04亿欧元，较上一年同期增长19%，息税折旧摊销前利润达到8
雨果·博斯去年营收近42亿欧元，净利润增速22%。新京报贝壳财经讯3月9日，德国时尚奢侈品集团雨果·博斯公布2023财年财务数据，期内该集团销售额同比增长15%至41.97亿欧元，创历史新高。山姆·奥特曼重回 OpenAI 董事会，迫不及待展示下一步计划。新京报贝壳财经讯当地时间3月8日 ，OpenAI 官网宣布董事会加入3位新成员，并称山姆·奥特曼重回 OpenAI 董事会。2023年11月18日，